啊，六道里面无论哪一道都有跟你有缘的人啊，不论是善缘还是恶缘，是亲朋好友还是冤家对头啊，通通叫有缘人。有缘人就对跟你就有感应，他有感你就有应啊，你就悟了，你见到佛你就悟了，你肯定要帮助他。过去生中陷害我的人，我也要帮助他成佛啊，也要度他。冤亲平等啊，啊，这个时候你再不会起心动念了。所以你再回到轮回，六道轮回，降魔君，降是降伏啊，魔君是妖魔鬼怪，实际上就是贪嗔痴慢佛在经上讲的好啊，财色名食睡，这叫五欲啊。佛怎么说呢？地狱五条根，财色名食睡，地狱五条根啊，有一条你就会把他就会把你拖下地狱，五条都有还得了啊？你跑都跑不掉啊！啊，而且怎么样呢？还欢欢喜喜的去入地狱，到那个地方之后，后悔莫及了。啊，你要受尽苦头，这个苦头是说消业障。啊，就像你犯罪，被判刑了，关到监牢狱去了，刑期满了，你才能出来。啊，所以三途。说老实话也不是坏地方啊，是消恶业的地方啊，天上人间呢是消善业的地方，全是消业啊。你造善造恶出不了六道轮回啊，啊，你的心都不清净的 啊，所以怎么样，善恶两边都放下，那是不是善不要修了，恶也不要断了？不是的，断恶修善不着断恶修善的相，不着断恶修善的念头，让这个心呢永远住在清净平等上，决战不谈，暂时不谈啊，就谈清净平等啊，要让心永远住在清净平等上啊，清净平等是菩萨心呐 啊，大彻大悟那是佛心呐 啊，那个高啊，所以先学清净平等啊，把心住在这里，这叫降魔君啊，不得不容易，说得容易做起来难了 啊，在哪里做呢？就在日常生活当中啊，从早到晚穿衣吃饭工作处事待人接物，都是你修行的地方，都是菩萨学处啊，在这练什么呢？与境界不染啊，好事做，不好的事情不做啊，要跟清净心相应，这叫菩萨道啊。如果心动了，有欢喜啊，有喜怒哀乐，就完了，马上堕到七情五欲里去了。修行的功夫在这个地方观察，你就会看得很清楚很明白
啊，自己又是到了什么样的境界，自己清清楚楚明明白白，不需要去问人，别人跟你讲都是假的，都不是真的，他连他自己境界都不知道，他怎么会知道你的？啊，实在不行怎么办呢？那一句阿弥陀佛不要间断就行。你说这个法门多妙啊！啊，日常生活当中起心动念啊，喜怒哀乐现前了。古人讲的，不怕念起，只怕觉迟。静中的觉妙，就是一句佛号啊，立刻佛号提起来，就把那个境界扶住了。天天这样看，3年的功夫，你的烦恼可以扶住80%。这功夫很不错了，5年的功夫应该可以扶到90%啊，就决定得生了。这是净土，无比殊胜庄严。